小朋友，欢迎来到苏菲说故事时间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故事是《爱打呼的大熊》，作者是卡马威尔森，绘者是真雀波曼，译者是李永怡，由上人文化所出版。又长又冷的冬天，在森林中又深又黑的洞穴里，大棕熊沉沉地睡着。大熊卷成一团，紧闭着眼睛，白天也睡，晚上也睡。冷风呼啸着，夜风咆哮着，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可爱的小老鼠啪嗒啪嗒，蹑手蹑脚，偷偷溜进洞里去。小老鼠吱吱地叫着，这里又湿又冷又黑。它点燃小树枝，升起了小小温暖的火堆。柴火噼里啪啦地烧着，风依旧呼呼地吹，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一双闪亮的眼睛朝洞里偷窥，老鼠喊：“是谁在那？”这时野兔跳了进来：“嗨，小老鼠，好久不见。”野兔打招呼，他们一起煮红茶，爆玉米花。小老鼠哆嗦地喝着茶，野兔打了个大饱嗝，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獾快步地跑来，嗅着空气里的味道：“我闻到好吃的东西，你们可不可以分我一点？我带来了一些蜂蜜坚果。”獾笑着说：“我们大家一起吃个饱吧，动手吧！”他们一起嘎吱嘎吱，咔啦咔啦，咯吱咯吱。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地鼠、鼹鼠挖了地道进来，从地底冒出头来。乌鸦、鹪鹩也拍着翅膀，从洞口飞了进来。鼹鼠咕哝着：“今晚的天气真糟，好大的风雪啊！”鹪鹩吱吱喳喳地叫。大伙儿正在大熊的洞里闹哄哄的。他们吱吱喳喳，他们嘻嘻哈哈，聊天又谈笑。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在森林的洞穴里，在他自己的窝里，沉睡的大熊从派对开始，一直睡到结束。野兔添柴把火挑旺，小老鼠在汤里加调味料。一粒小小的胡椒粒让大熊又打喷嚏又哈啾，大伙儿吓得一动也不敢动。大熊醒来了，大熊咬牙切齿地咆哮着，大熊又吼又叫，大熊跳起来又重重地踏步。你们偷偷跑进我的洞里，玩得那么开心，可是我呢？我一直在睡觉，而且什么东西都没吃。大熊抱怨着，就哭了起来。大熊抽抽噎噎的哭不停，大熊哇哇大哭了起来。小老鼠吱吱叫：“不要难过，不要哭。你看，我们可以爆更多的玉米花，煮更多的红茶。”大熊大口的喝，大熊大口的吃。他满足地叹了一口气，在狂风呼啸的夜里，他说了一个长长的故事给同伴们听。清晨的太阳探出头来，风也停了，雪也歇了，大熊却睡不着。但是大熊的朋友们却都睡着了。今天的故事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听苏菲说故事时间，别忘了追踪、给好评并分享频道哦。谢谢聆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